或者说救回去之后，大家少喝一杯水啊，珍惜水资源。好，我们政策就变成这个样子，感觉很荒谬，可是在技术体制上很合理，就很合理啊。所以台湾老半天，我们就发现什么？整个就是这样打出来。好，我再讲一个案例，讲完我就跳远，把它讲过来。我跟河川局谈了好几次，我非常干。明明每条溪哈两边的腹地都不太一样，有些明明有个很好的一些绿带，为什么你们在做那个河道治理的时候，为什么不把旁边的一些明明根本就没有人使用的一些荒地或是原地哈，然后把它纳进来，就做些斜坡缓坡，做些绿色的那个绿色的那个休闲空间，不是很好吗？我没有说，当然我说我站在我自己土木工程会知道。河道治理在提防护岸的部分不能够全面反对水泥化，因为有些地方确实是有水流冲击波的部分，它需要加固。那个我赞成应该用一些加固的那个结构体，可能是水泥或者是地方去给它做一些保护。但是问题一条河道那么长，有些是它只是水的通道而已，它没有要承受很大的那种水的冲刷应力的时候，我就觉得那你就用土坡有什么不可以？然后你用土坡，反正我就盖个大大的草坪，种个几棵墙头放几个石头，大家就可以在那边约个老半天的，就可以写出很多爱情故事。你根本不需要给他什么花太多钱，然后又可以大家好看，然后不会每天跟着你那种，看到你们河川局就讨厌，就是骂工程那些都觉得恐怖力，大把恐怖力鸟都觉得痛苦离谱。可我后来去了解他们的那种干法，我就觉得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来，我讲问一下大家在这些可以怎么解套了。因为我也想了半天，现在我看他们我也是无言啊。他的河川治理是这样的基本原理的我一条河上面不是有一个水系吗？树枝叫水系，对不对？所以我的水系从地图上来看，包括它的那个从它的那个地形上面的那个分水岭我就可以画出所谓的集水区范围。那集水范围就是说，只要是那个雨下在这个范围内的水全部会透过各支流的汇集以后，汇到主流以后，然后从主要的河道整个排出来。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集水区嘛，一个河岸河道集水区嘛。然后他们的算法，基本上一个河川治理的基本原理大概是这个样子的就是说好，主要河川我就设立100年，次要河川我就设立50年，什么意思？我就设定说，我从前面以前所统计的所有的降雨资料，台湾的每年连平均降雨资料里面。我得出就是说，100年内这个地方可能发生最大的那一次的降雨好大雨，可能是有多少厘米？好，然后我就用100年，假设我这主要河川好了，我就用100年就是说他们所谓的那种所谓的那个那个什么治理年限，那我就用过去统计资料得知，就是最大那一年的那个好大雨，好，去乘以我那集水区面积，因为比较假设整个都下好大雨，然后去乘我的集水面积，我是不是可以得到我100年最大雨的那一次的整个下在集水区里面的最大的洪水量？这样一乘就可以乘出来嘛，对不对？好，然后得到这最大洪水量以后，再按照地形里面，因为每个集水区里面每条支流还会有它一些分区的那个集水区嘛，再按照这部分集水区把它画出来又可以知道各个支流到主流之间它的集水面积总共多少，所以就可以知道在这总体的洪水量之下，分派在每一条不同支流上的洪水会有多少洪水量，就可以知道了。然后这些洪水量从支流汇流到主流，然后你可以知道主支流最后会有承受多少洪水量，对不对？所以我现在都可以知道从支流到主流的洪水的量的那个分派的比例了嘛，对不对？好。我再从这个分开比例再去倒推，所以我需要河川断面积有多大，才能够排掉那些洪水，是不是我就可以倒推了？所以这样倒推以后，我就可以得出什么？我的河川面积要多宽，对不对？我这样讲，因为这应该不是太难的数理逻辑啦，就是它那套逻辑是这样算过来。所以我得到最大的河道宽度以后，因为我可以推出我的那个河道的那种断面积的时候，我就可以知道我的宽度有多大。所以那个宽度，那条河道的宽度那条线，他们就叫做法定治理线。这
这条治理线是你经过算出来，然后经过审查通过，确定专业上没问题以后，是要送到法院去公证的。它就跟都市计划治理线是一样的意思。什么意思呢？公证了以后，代表说这条治理线以内土地，我就可以去征收它。这牵扯到政府征收土地的依据，因为土地上有私有地啊，而且河道还会变动啊，对不对？所以当我法定治理线画出来的时候，河道内的私有地我就必须要征收，河道外的公有地呢，我就可以放平。然后有时候一征收一放你之间哈，我的财务搞不好还可以平衡，有时候搞不好还可以平衡，因为我放你出去卖出去土地的钱，拿回来抵掉我在河道内征收的钱，搞不好可以 balance 的话，我做这条治理其实搞不好比我花钱，或者是说我可以把钱花的不多，然后这个叫做为人民省荷包，而且这样讲也没有错，为什么？当然，因为今天公务员你不可以说依据你的公务权责乱征收人家土地，就是现在大埔那边最大就被诟病的嘛。好，大埔跟文林院，还有就是那个南铁东移这几件事情，现在最大争这样子嘛，你官方凭什么就是乱征收土地？你要有依据。那今天我们就谈着你那个依据到底合不合乎公共利益嘛？我们现在在辩这些事情。那所以官方。基本上你要做土地上，你不能够随便征收，必须要有依据，而这依据背后要有一套科学法理做基础。那在河川治理上，他们就是透过这样一个合理水文演算，去演算出在这积水面积里面100年内最大的降雨量有多大，去乘以它这整个积水区面积以及各个支流集水区的那种分派的那种洪水比例，去推出。每一个河道它需要的断面积有多大，以及再从断面积倒推它需要的河宽有多宽，然后作为你征收土地的依据，以及那条治理线就是你盖堤防的边界，就是你的堤防治理线，就是你的堤防治理线。好，各位，我讲到这边，其实我刚刚就很简单的把那一套官方在做河道治理的逻辑再给你讲一遍。你们觉得这样合不合理？你们觉得合不合理？我坦白说了啊，如果有限资历上，我这么讲会觉得没有错。我自己学土木工程出身的，基本上从结构上来算，但这不是结构了，但是这是那种属于那个流体力学啊。这是从数理上来看，这他们整个都没错啊。至少我感觉不出他错在哪里了。但是，当事情出现但是的时候，人生就开始出现无奈。但是，这样的一个逻辑就注定了那条河就是三面光嘛。各位，你可以懂我意思吗？那条这样的一个逻辑之下，就这样的逻辑、这样的知识，假设它是一种知识系统，好，知识系统，它在整个知识解算上面、逻辑上面看起来都没问题。因此，这样的没问题，它最终导出来的工程的实质的结果是什么？就是我们恨得牙痒痒的棺材沟，就一定是那种么字形，有没有？不是么字形，就是那种 U 型沟。我们说棺材板那种沟。为什么？因为它是这样算出来的啊。它按照那样算，它的治理线这样画出来，然后它就是从治理线往下做啊，就是做出那条断面啊。可如果这样子，你出来的结果，那个河道就会是 U 型沟。那我们就说，所以我刚刚开始讲，你旁边明明有很多公有的原野地，然后没有人在用，然后平常可能是湿地沼泽。然后我们不常讲嘛，很多其实湿地岛的生态很丰富，然后洪水来说，它还可以变成是一种比较宽的这种指标来用。大家不是常常这样子讲啊，对不对？那我们你觉得很合理啊？反正也没有人用嘛，有时候河道旁边本来就有公有地嘛，就是不行嘛。在技术，在这个技术知识上面，他就没办法。死期，
每次我看到所以我就说每次我看到他，我就是实在是无奈，心中实在是无奈的担心。如果按照这套逻辑算，出来的河道就是 U 型轴承。那外国我们看到漂亮的河道到底怎么来的？我在说，那你们可不可以断面？好吧，你说为了方便计算，我们不要用，我们的断面不要用那种四方矩形，我们梯形好不好？之后你给我斜坡嘛，没塞啊，为什么不行？如果自己先在这里，你用斜坡，你等于是你为什么要增加征收土地面积？因为你等于是把自己先往外移了。各位理解为什么？你等于是把自己往外移。其实我不是往外移，我是好吧，合理维持一样的断面积横长等于7，但是我只是要让旁边不要变成是直的，是这样斜的，所以我是这样子，下面往内侧斜一半，上面往外侧斜一半，这样也不行，因为你为什么要多出征收那一道土地？这个时候他们又不，他那个换变成他们在跟人家土地争议了。你怎么可以这样子欺负人民，去征收人家的土地？你这样子是滥权。官方变现在这时候变官方的对我们这样子讲，没有错啊，因为他们说，他们原来逻辑是，他们是只把官方要征收的土地在一个学理上缩到最小，尽可能的去最大的保障的河道两岸的那种私有土地的权益。刚刚那套逻辑是这样讲，其实是没错的。应来上没错，可是实来上你就觉得很想，你就很想打人。那怎么办，各位？这件事情我到现在其实也是一直在那边，是这样。干嘛？你们也跟我一样反应？我那时候慢慢了解社会是，我也是说干，就是跟他概括，公民参与嘛。我常常代表 NGO 去核专局或者跟水利署过去，因为他们关注水利，所以我常会代表 NGO 就是到核专局里面去，跟他们所谓的公民参与，我是代表公民到提公民意见。那我当然这样，我去代表 NGO 某程度具有一个公民身份的时候，我去这样，我当然不能不然觉得说干，比如说民粹啊，都抒情情感而已啊。都诉求情感，我也必须要跟他们就理来说理啊。而他们的理就是跟他们做我的方式跟他们做技术对话嘛。我就跟他们谈你的那个演算的过程，到底演算会有什么问题，在实际上土地上会发生什么事。可是每次谈都发现，干他们都站在立法程序的角度上，你就是碰不到。就是碰不到，这时候我就很想跟他明确，没办法，他讲不通啊。好，各位，我刚才只是跟你讲，就是到底第一个是国家权力，国家权力怎么开展出来的，以及现代国家如何存在，以及它存在的荒谬性。赶紧多多哦，开始了，好吧？那这样子这个就不要再多讲，好，这个哇，我简单一讲反正这就是一些批评啦。但是我觉得刚刚我讲的，如果你回去愿意想一下，我倒觉得，足够你们接下来如果遇到很多台湾各地那种水资源开发或者治理议题的时候，大概可以有一些观点去想一下，那这我就不再多讲，大家看一下就好了，还是有人想多看吗？那不会吧，多文字。好，因为你自己跟我说谈到美容，可是我就觉得美容因为我觉得美容谈的我实在很烦。第二个，而且我觉得美容现在实在有点乌烟瘴气，我直接跳过了。反正这简单讲，我就让各位知道，我觉得美容水库最大的一个政绩其实是它，那个时候1999年。张万长说，动工那一年在立法院跪的呼天抢地那一次，我所谓呼天抢地是那时候那种拍纪录片跟他们一起报道，看我就觉得他们在有够会写会拍，反正呢就搞得那一次跪立法院好像是那种鬼哭神嚎，但基本上那次就是失败了，就失败。
然后我们那时候回去，其实大家就认为没有水库，大家很有可能盖定。啊，可是我觉得那个很大转折，这件事。但是它成功认内不盖以后，是不盖北门水库，可是它之后还是有些水库的一个方案，以及比较有代表性就是2014年，张景生他提出了一个5年5000亿的一个新十大建设，提出了全台湾4大湖区的一个开发计划。然后呢，这个是我第一次看到啊，水资源开发计划具备了国土规划治理的能力。因为我一直认为哈，水的台湾的水资源跟河川的治理，基本上是国土规划的事情，不是水利署单方面的问题而已，是整个国土规划的问题。可是呢，因为我们水资源开发跟河川治理都在水利署，所以一直都很偏颇的在那种水利不同的技术体系里面，所以看不到空间治理。我这么讲就有点在回我刚刚提那个时期。我觉得台湾的河川治理如果不回到用国土规划的角度来看的时候，我们就会在那个技术里面陷入在那个技术的死胡同里面。我有些问题当然是后话了哈，然后这就是高频大湖，看不出来了哈，但是实在讲。